像昨天提到第五棒啊，因为他前面打击还不错，那个上个礼拜天还从林奇伟手中打过三分炮，这打击是有一定的水准，但是守备要稳定性是，以二垒手来讲，一个球队的二垒手容易出问题的话，很容易冤枉输掉比赛。一好两坏，这一棒捞起来，右外野方向安打了，清垒吗？现在是满垒，两个跑者回来得分，第三个跑者在往本垒的路程上。也回来得分了，郭彦文两出局之后打出的安打，打回了打点还最珍贵的了，而且他还是代打一支清垒三分打点的二垒安打，8-5，让那个桃园队反倒超前了，成功的代打啊，非常好的一个内容。其实这个球也压得蛮低的，我们看看在压的低内角低角度的位置，确实是打得很好。这个代打哈，也等于说是一下子又领先三分，对，清垒了。